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童豌豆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开箱视频。哇，它这个包装这个颜色做的好好看啊，色彩非常的斑斓。这个真的好薄，这个跟我之前买的薄了好多。里面还有USB 线，这是配 iPad Pro 买的 iPad 键盘，打开是这个样子的。看这里面有什么？说明书。就是说明书。哇，好喜欢这个！这个就给人一种非常简洁、简单的感觉。我看怎么把这个 iPad 架到上面啊，这样就可以架到上面用了。这样，哇，它这个就是你一放，它自己就能吸到上面。然后你看它这个正好是就这个摄像头就对在上面，然后就吸到上面就可以自己就这样支起来。这不需要买一个 iPad 的保护套，直接就是一个保护套，而且很薄，加上键盘加上这个保护套很薄很薄，感觉以后都不需要买电脑，就买这个就好了。然后这样就可以用来打字。然后它在这里可以，就是在这个位置可以直接给 iPad 充电，就是电源插到键盘上就可以直接给 iPad 充电。感觉拿着就像拿着一个笔记本。那我现在把 iPad 2代和4代进行一个对比。这个是2代，是我2017年的时候买的。首先，它们从体积上来进行对比的话，iPad 4代更小、更轻薄。这个第4代跟2代比起来小一些，大概小这么多。
其次呢，就是 iPad 4代已经没有了 Home 键了。再来就是 iPad 4代自己独有的2个改进，第一个是它增加了一个人脸识别功能，就是开机之后就对着这个，然后进行人脸识别，就变成一个 Face ID， 这个是特别酷的。我觉得这样的安保会更加的安全。第二点就是 iPad Pro 4代的镜头非常的酷，它新增了激光雷达扫描。现在我给大家推荐几个平时阅读电子书的时候，或者是阅读一些 PDF 文件的时候可能会用到的一些软件。第一个呢就是这个 Dropbox 可以把文件存到这个 iPad 上来。第二个就是 Good Notes，Good Notes 也非常好用。Good Notes 就是你看各种各样的电子书，就可以直接在上面写，直接拿笔在上面写，做一些笔记呀，就可以直接在上面写。看这里有它这个笔，就是写，然后标记颜色，非常非常非常的方便，我很喜欢用这个软件。除了 Good Notes 还有一个是这个 Notability， 这个软件也很好，但是我不是经常用，我最常用的是这个 Good Notes。苹果的笔它分为2代，有1代和2代。我现在手里拿的这个就是苹果的1代的笔，这个1代的笔和 iPad Pro 4代是不适配的。iPad Pro 4代需要专门买一个苹果2代的笔，但是我这个笔是跟 iPad Pro 2代是适配的。如果说阅读电子书这个话题的话，那么我还想把 iPad Pro 与Kindle 进行一个对比，因为大家往往阅读电子书的时候还喜欢用 Kindle 嘛。我早年也是买了一个 Kindle 的，大概4-5年前就买了，但是现在已经闲置很久很久了，几乎都没有怎么用。为什么这样呢？ Kindle 与 iPad Pro 来比的话，它的优点在于Kindle 可以护眼睛，它做的那个效果啊，看出来跟我们看纸质书是非常像的，这是 Kindle 的优点。iPad Pro 跟 Kindle 相比，确实是容易伤害眼睛，但是 Kindle 有很多缺点。Kindle 最大的一个缺点就是，我们知道在拿 Kindle 阅读的时候，它上面的页码跟纸质版的电子书的页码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如果当你要引用的话，那个页码是很难引用的，因为它与真正的 PDF 文件的那个电子书以及我们真正读的那个纸质的书，它的页码不同，这个很难。还有 Kindle 第2点，它的缺点就是做笔记很难。像我们如果用 iPad Pro 做笔记的话，就完全可以达到一种手写的效果，但是 Kindle 是没有办法做到的。这2点就是致命伤，我觉得是我闲置 Kindle 的原因，然后一直用 iPad Pro 来读电子书的原因。如果你现在还在犹豫要不要买 iPad Pro 来记笔记、来阅读书籍的话，不要犹豫，买它。那我现在来说几点有关买 iPad Pro 的建议，现在我能够想到的。第一点建议呢，就是尽量内存买的大一些，预算合适的话，能买的越大越好，我是这样认为的。如果内存太小了的话，就很容易存的电子书就把内存给存满了，就这样很浪费时间。所以我买的是 Amazon 上最大内存是 512G， 所以买的这个就是 512G 的。我认为在选择内存方面千万不能够省钱。第2点建议就是，如果预算可以的话，我建议买 iPad 笔还是买苹果原厂出版的，就是这样的笔，因为它多多少少如果买其他厂家的笔的话，它有的时候还是会出现一些问题的。现在呢，我要给它贴膜，这个膜，这是在 Amazon 上随便买的膜，一定要贴膜，连后面的镜头也有膜。这个好棒呀，这个组合。一个是湿的，一个是干，这个是干的，先拿湿的擦，再拿干的擦。然后如果有一些非常细小的粉尘的话，拿这个就把它给粘下来，粘掉。
对准了之后，就拿这个，看这里好像有一个气泡，把它弄开。好，再往下滑，就不能有气泡。看它这里又有一个气泡，就把它揭开。这里又有一个气泡。好啦，这就粘好啦。最近的天气真的是越来越冷了，看我都穿上毛衣了。这个还是小樱桃的毛衣，我还挺喜欢的。蛮可爱的，而且非常非常的暖和。Hello， 大家，这就是我今天的穿搭。这个上衣随便搭一个黑色的短款的小裙子就挺好。看，版型特别好，特别温暖的感觉。穿了一双凉鞋。我现在拿的镜头是 Sigma 的镜头，机身是索尼6400的机身拍摄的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